你怕吗？那些严寒酷暑里的坚守，那些远离家人至亲的寂寞。怕吗？那些艰苦甚至残酷的训练，那些成人难以克服的困难。怕吗？那些直至面前的炮火，那些战场上的流血牺牲。同是血肉之躯，中国军人从未退过。为了身后的灯火中国，那浓浓烟火气里的幸福日常，那万家团圆时的欢笑脸庞。为了远方的星辰大海，那破雾穿云护卫苍穹的逐梦空天，那驰骋深蓝劈波斩浪的向海图强。为了脚下的每寸疆土，那960万平方公里的大美中国，那生我养我的山川河流。为了心中的坚定信念，清澈的爱，只为中国。其实偶尔我也会怕，但我更怕在祖国最需要的时候没能打起精神。穿上军装，披上铠甲，赴汤蹈火，以身殉国。我是中国人民解放军，我选择无畏。